你觉得人和猫狗谁更怕痛？人类好像是所有动物里最怕痛的，小孩子见到针管都会哭哭啼啼，而养的宠物就算不舒服，也总是在忍痛，需要主人观察各种迹象才能发现它们是不是在痛。有理论说是因为它们的生存本能，不能让天敌发现它们的虚弱状态。但是还有一种理论说是灵长类的神经太脆太敏感了，不仅人类怕痛，大猩猩、黑猩猩也怕痛，我们的出厂设置就特别怕痛。这里是同好会，你的精神火锅，今天就把灵长类是不是更怕痛一起讲清楚。首先，这件事怎么研究呢？问人痛不痛可以填量表，我们也不能让猫猫狗狗老虎狮子填量表啊。那我们观察动物的反应吗？也不太行，只观察反应其实不太能知道真的疼痛还是只是反射。这是什么意思呢？你的手指碰到火会缩回来，这个反应哪怕你在睡觉甚至在昏迷的时候也会发生，这种叫做伤害反射，它不需要感觉，只需要神经通路。同样，温水根本煮不死青蛙，感觉热到一个限度，动物也马上会有反射行为。上世纪90年代，知名生物学家、动物行为学家帕特里克·贝特森试图挑战这个难题：我们如何界定动物是反射还是真痛？最终，他提出了一套科学标准来进行判断。第一条标准是，它们有没有疼痛专用神经系统。人类的疼痛不是乱传的，我们的体表以及身体内部分布着大量的游离神经末梢来充当痛觉感受器。当它被激活后，神经系统会通过脊髓将电信号传递到大脑，大脑接收到这些信号后就会产生疼痛的感知。科学家发现，猴子、狗、猪、老鼠等高级哺乳动物拥有几乎和人类一样的一整套同款系统，这意味着它们不是简单被电到了、烫到了的机械反应。我们虽然不能给人和动物各打一巴掌，然后都填一下疼痛量表，控制变量后直接比较感知痛的程度有什么区别，但是大家都具备了感知痛的硬件基础。第二条标准是观察他们会不会怕这个痛。真正的痛不是只当下缩一下，而是你会记住并开始害怕。科学家在试验里发现，当猴子在某个地方受过伤害，即使后来没有任何刺激，它也拒绝再进去那个地方，或者会下意识保护受过伤的部位，避免类似伤害的再次发生。这说明什么？说明它不仅被刺激了，它还记住了那次痛，并对未来产生恐惧，已经进入了心理体验的层级。第三条标准是观察痛会不会改变他们的情绪。高等动物在痛的时候会变得警觉、更焦虑、更容易攻击或更容易退缩，这就不是简单的神经反射，是情绪系统参与的结果。也就是说，他们不是只在响应刺激，他们还在经历痛苦。综合以上，贝特森提出了一项疼痛体验多层次判断的思路。我们可以暂停看一下这张表。只有当一种动物能抵达层次3的条件时，我们才更有理由说它体验到了完全版的痛。不同动物的神经系统差异很大。哺乳动物，比如狗、猴子、猪，具备高度发达的中枢神经系统，在某些行为反应上与人类相似，因此可以更合理的推断它们具备疼痛体验，能抵达层次3。其他脊椎动物如鱼、鸟也满足一些中枢神经参与的反应标准，但我们只能说它们可能感知伤害并做出避免行为，不一定涉及复杂情绪，基本能抵达层次2。无脊椎动物如昆虫、软体动物，神经结构更不同，是否体验类似人类的疼痛仍存争议。当时是倾向于放在层次1。多说几句，这个研究给动物福利也开辟了一条道路，它推动了科学严谨的动物疼痛评估方法的发展，为法律和伦理制定动物疼痛保护标准提供了理论基础。比如带宠物去看病涉及到做大小手术，很多国家的动物福利法都要求必须得打麻醉剂。当然，最近英国立法不让餐厅活煮龙虾和章鱼，就是另外一个故事了。至此，高级哺乳动物在这个分类下和人属于一个级别，也就是说，和恐龙这种爬行类比起来，金刚肯定要更怕痛。但灵长类真会比小鼠还脆皮吗？这个怎么证明？野兽受伤会呜咽，但灵长类在痛的时候看起来像在受委屈，会抱着伤口躲起来，拒绝进食，盯着人看，像是在知道发生了什么不公平的事。这只是因为它们和我们长得相似，人类自己在共情吗？其实硬件上还真有区别。人脑里有个区域叫前扣带回皮层，以马库斯·赖希勒为代表的研究者发现，这里在处理悲伤的情感、认知冲突和疼痛时活动会增强。具体讲就是，它不管你有多热、有多冷这样的刺激强度，而是专门管你痛的有多痛。有点抽象是吧？其实就是指受到物理打击或者心理打击后，你会觉得委屈吗？你觉得难以忍耐吗？你想不想逃避？
你记不记仇？虽然几乎所有哺乳动物都具备前扣带灰皮层，但它们的发育程度和功能层级有差异，这个取决于它是否能连接其他脑区，连向运动区变成逃生系统，连向情绪区变成焦虑系统，连向记忆区变成阴影系统，连向自我意识区变成心理体验系统。只连上还不够，连的深入程度也有差异，所以兔子鹿大概只能到不舒服加逃跑，猫狗能到难受加记住，猴子猩猩抵达心理痛苦，灵长类恰恰是这4个全连满级。有推测是因为灵长类的另外一个显著区别，就是前扣带灰皮层里还存在一种纺锤神经元，也叫冯艾格诺莫神经元，甚至和人类亲缘关系更远的几类灵长类，比如狐猴、眼镜猴都没有。我们对它的认识还比较有限，有一派观点认为纺锤神经元与复杂的社会认知相关联，并专注于困难问题，可能是自我意识出现的标志。所以我们看一下这张表，灵长类一比较起来就显得脆弱多了。除了人类、猿类和旧大陆猴外，大脑具备前扣带灰皮层以及里面含有纺锤神经元的动物，目前发现的还有大象和鲸类。这些动物的确能表现出充沛的感情，它们甚至会为同伴的离世感到心痛难过。因此开头的问题，灵长类是不是更怕痛，可能有了确切答案。大部分灵长类，大象、鲸豚类可能是最怕痛的。它们特别怕痛的原因不是因为它们脆弱，而是因为它们会预想，会回忆，会害怕未来，会觉得不公平，会产生情绪阴影。也就是说，它们不只是怕当下的痛，它们怕的是还没发生的痛。这大概也是人类恐惧的根源吧。新人 UP 创作不易，如果看了之后觉得有点收获，请一定点个赞，点个关注，谢谢大家了。